现在市面上的 AI 工具哇，真的是多到让人眼花缭乱，对吧？你是不是也觉得，到底该用哪个才好？别担心，今天我们就是要来聊聊这个，而且还要带大家认识一个，我跟你说，可能会彻底改变游戏规则的新东西 ——AI 代理人。你是不是有这种经验？就是为了一个专案，你要先开 ChatGPT 写文案，然后把文案复制贴上到另一个 AI 工具去生图，最后还要自己手动把这些东西全部整理成一份报告。光是在这些不同的 App 之间切来切去就已经够烦了，效率早就不知道掉到哪里去了。这种感觉其实有个名字，就叫做 App 疲劳。你看，我们的工具箱里其实塞满了各种超强的工具，对不对？从 ChatGPT、Gemini 到 Perplexity，哇，每一个单独拿出来都超厉害的。但问题来了，我们自己就变成了那个专案的指挥家，要一个一个去跟他们说，你做这个，你做那个。这样虽然也能完成很复杂的工作啦，但说真的，超级花时间。好，那到底有没有解决方案呢？当然有，让我们来看看 AI 发展的下一步，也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 AI 代理人，或者说 AI Agent。你先听好哦，这不只是又多了一个新工具而已，它代表的是一种全新的工作方式，一个可以自己搞定一整个专案的系统。所以这里的关键差在哪里？一般的聊天机器人是回答你的问题，但 AI 代理人是从头到尾完成你的任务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，你真的请了一个超强的数位助理，你只要跟他说，嘿，目标是这个，然后他就会把最后的成果交给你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它到底是怎么运作的？其实流程简单到不行，但又超级强大。基本上，你只要给他一个清楚复杂的指令，就没你的事了。真的，你就可以去泡杯咖啡了。这个代理人会自己去研究、自己规划、自己执行所有中间那些烦死人的步骤，你再也不用去做那种微观管理了，是不是很棒？好，为了让大家更有感觉，我们今天就拿一个实际的例子，叫做 Manus AI 来好好看看。你可以把 Manus AI 想象成一个专案总监，你把任务交给他之后，他就会在背后默默地指挥千军万马。他会自己判断，这个分析文字的工作交给 OpenAI 的模型比较厉害那个生成影片的任务叫 Google 的 VO3 来做，效果最好。他就是这样在背后帮你调度所有最强的工具。好啦，理论讲再多也没用，我们直接来看一些实际的例子，直接来看看这个 Manus AI 到底有多厉害。好，你看这个指令，分析台湾电动车市场的趋势，并创建一份报告。听起来很直接，对吧？如果丢给一般的 AI，你可能就是拿到一堆纯文字的分析，但是 AI 代理人可不止这样哦。你看看他最后给出的东西，哇，这就是 AI 代理人最猛的地方。它不是只有回答你的问题而已，它是直接给你一整套的解决方案。你看，有一个超漂亮的互动网站，可以直接拿去给客户看，还有一份可以下载的超详细的数据报告，甚至它还帮你做了一支2分钟的摘要短片，连配音都搞定了。好，我们再来试一个更生活化的任务。这个任务需要考虑的细节就更多了，而且很需要及时的资讯，像是机票价格这种会一直变动的东西。这里就是重点了，最有趣的地方来咯。这个代理人他居然可以直接连上网络去抓即时的资料，你懂吗？他不是从什么旧的过时的资料库里找答案，他是真的当下就跑到航空公司的网站上帮你查现在的票价是多少。这真的是一个超级大的技术突破。我们再来一个更实用的例子。在 Manus AI 里面，它有一个很酷的功能，叫做 Playbook。你不用想得太复杂，把它当成是已经设定好的任务范本就好了。像是产品比价这种很常见但又很麻烦的工作，你只要选好范本，填几个关键字，它就马上帮你跑了。
这个例子就完美展现了它到底有多细心。你看，它不只是帮你比那个标价而已哦，它连台湾在地的各种回馈方案都考虑进去了。比如说 PC Home 的 PB 回馈有多少，猫猫用哪张卡买有优惠，全部帮你算好。最后直接生成一个互动网站，让你一眼就知道哪里买最划算。好，刚刚看的那些，说实话都还只是开胃菜。接下来我们要来玩真的了，我们来给他一个真正的终极挑战，把难度直接拉到最高，看看他到底能不能扛得住。你先感受一下这个任务的规模有多夸张。他要分析的不是2-3台车哦，是整整200款美国最畅销的汽车，而且还要帮你盖一个完整的数据库网站。这张图表就让我们看得很清楚了，这个任务到底有多复杂。你想想看，那200款车，每一款代理人都要去网络上把它的销售量、目标客群，在美国哪一州最受欢迎等等各种不同维度的资料，全部抓下来，分析完再呈现出来，这个工作量有多大？然后这里发生了一件超酷的事，在代理人跑任务跑到一半的时候，使用者发现，好像方向有点歪了，他居然可以直接介入，跟代理人说，等一下，这边帮我修正一下。然后那个代理人居然听得懂，马上就调整了方向。这表示它不只是一个死板的程式，而是可以跟你互动的，这点真的非常关键。结果呢，最后代理人真的成功了，他交出了一个超级惊人的成果，一个超庞大的互动式数据库，里面有那200款车的所有详细资料。还不止这样，他还用 Google 最新的 VO3 模型自动生成了一支20秒的摘要影片，真的是太扯了。好，看了这么多让下巴掉下来的展示之后，我们还是要冷静下来，做个客观的总结。所以这些 AI 代理人真的就这么完美，完全没有缺点吗？我们来看一下这张成绩单，其实总结得蛮清楚的。优点不用说，就是效率超级无敌高。一个指令就把你以前可能要花好几个小时，开好几个工具才能做完的事情搞定了。但缺点也很实际啦，比方说你要他做越复杂的任务，他要消耗的点数就越多。这个点数其实就是你要付的钱啦，因为背后运算很花资源，所以成本可能会有点高。再来就是代理人的速度跟精准度，老实说也还有进步的空间。所以这句话就点出了为什么评测者最后还是给了他很高的评价。虽然他现在还有一些地方不够完美，但是他解决核心问题的能力，还有他进步的速度，真的是快到让你觉得哇，这绝对是未来不可或缺的一个生产力工具。你看这条时间线，就完全可以理解为什么大家会这么惊讶。才短短2个月哦，它就从没有影片生成功能，到加上了影片生成，甚至最近几天还推出了广度研奏这种超强大的新功能。这种进化的速度，在以前的软体世界里根本是想都不敢想的。所以最后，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问题。我们今天看到的可能不只是一个很聪明的 AI 工具而已，它很可能就是我们所有人未来工作方式的雏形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